欢迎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风干花卉。如果是不仔细的看一下，你会想象得到这是一棵植物的根系吗？它自上而下，从里到外，整个土球上面全部都长满了密密麻麻的白色的毛细根。只有在盆土特别适合植物生长的时候，它的根系才会出现这种状态。这是一棵狗牙花，也叫豆腐花。我在六月份的时候刚刚给它画过盆土，前几天不小心把花盆给它打破了，所以说就只能再次给它换盆了。今天呢，我主要是想讲一下盆土对于花卉来说是多么的重要。我家所有的木本植物，包括三角梅、茉莉花，还有月季花、桑叶牡丹、杜鹃花，配土的方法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看一下这一棵狗牙花的小苗，使用的花盆虽然不是很大，盆口的直径只有10公分，但是它的长势却是特别的好，也还在不停的开花。所以说想要把花卉养好，首先要学会配土。在后面我会接着讲一下我家的撒角梅、茉莉花还有狗牙花以及所有的木本植物配土的方法。有的花友总是在抱怨，为什么自己家的花卉在不开花的时候叶子不如人家的水灵，到了开花的时候花也没有人家开的多。在这个时候我就建议你考虑一下盆土有没有用对，肥料有没有定期使用。根据我多年来的养花经验发现，使用泥炭土，再加一部分的珍珠岩，再混合一定比例的田园土，再加一点羊粪作为底肥，这样花卉的根系就比较发达，开的花就会又多又大又漂亮。有的花友感觉使用泥炭土或者是买羊粪成本太高，觉得不划算，划不来。那么你有没有想一下，自己买来的一盆花价格会更高，如果是养不好或者是把它养挂了，那不是损失更大吗？有的时候看见它半死不活的样子更来气。所以说只要是你喜欢想养花，那么就要舍得投入。接下来我就接着讲一下我家的木本植物，包括三角梅、茉莉花、桑叶牡丹还有杜鹃花以及狗牙花的配土方法。主要是使用泥炭土加田园土，再加一点发酵好的羊粪作为底肥。羊粪的好处是可以让土壤疏松透气，不容易板结，它的肥效也是比较缓和，不容易烧根。最主要是发酵好的羊粪里面还含有一种对植物根系有益的益生菌，它可以让盆土变得松软，增加透气性，这样植物的根系就会变得更加发达。家里面有鸡蛋壳的也可以把它晒干插在土里面。具体的比例为泥炭土5份、田园土3份、羊粪1份、珍珠岩、鸡蛋壳或者是河沙再1份，最后再放一点缓释肥作为长效底肥。如果花盆的直径为20公分，使用4到6克就可以了。使用这样的盆土配比，在3-4个月以内，就算你不给它施肥，我们的花卉也不会出现缺肥的现象。看一下这一棵三角梅，已经有1年的时间没有给它画过盆土了，现在看起来它的根系特别的健康发达，土质还是比较松软的。现在趁着花期还没有到来以前，就准备给它换一下盆土。在给植物换土的时候，记得保留它的护心土，最多去掉原土的1/2就可以了。使用这个方法，就算在夏天也可以给它换盆。如果是原来的盆土板结比较硬，也可以用水冲洗一下，最后保留这个小土球就可以上盆了。再来看一下那一棵狗牙花，因为使用的花盆比原来小了一点，所以就把它的土球也缩小了一点。这样重新上盆以后基本上不用缓苗，因为这些土都是新土，刚刚换了不久，所以说把里面残留的根系给它清理一下，然后里面加一点缓释肥，再加一点羊粪，把它们混合好就可以直接上盆了。花盆的底部放陶粒和沥水网格，然后加一点底土，再放一点的缓释肥，缓释肥的上面再放一层素土，把肥料和植物的根系给它隔开，把需要换盆的植物放在花盆的正中央，然后四周填土。因为花盆四周的空间比较小，所以说最好是边填土边在四周给它填充一下，最后给它浇透水就算完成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有用就给我点个赞鼓励一下吧，十分感谢欢迎们的陪伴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